诸葛亮智击黄忠，黄忠老将的脾气秉性啊，诸葛军师都给摸透了。这老头就有这么点怪脾气，你要说这事儿办不到啊，他非把他办成了不可。今儿你不是说这定军山难取吗？这夏侯渊难对付吗？我一定要刀斩夏侯渊，得过定军山的。而且这次老将军连副将都不要了，您只要是给我一哨人马，我准能大功告成。如果斩不了夏侯渊，我愿意把我的人头献给军师。诸葛亮越说不行，他越说行啊。诸葛军师一看这火候差不多了，不能再激了，再激呀、啊、老头非气出病来不可，那只好给了老将3000人马。可是诸葛军师告诉他，黄忠老将，你虽然不带副将啊，我也需要派一个人跟你一同前往。老将军一听，哦，军师啊，不知您要派何人随我黄忠去战定军山？我派法孝直随老将军一同前往。哦，老黄忠看了看法正，点点头，心里很高兴，心说这个军师啊，替我想的真周到啊。法正那是西川有名的智囊，此人足智多谋啊，派他跟自己去，等于是派了一位军师啊，那黄忠怎么能不高兴呢？当即点齐3000人马，离开了大营，杀奔定军山去了。老将黄忠走了，诸葛军师传令赵云、赵子龙，你带领一哨人马呀，暗随黄忠将军。如果老将取了胜，你就不用露面了。如果黄忠老将有失，请你出马相助，不得有误。遵令。赵云领令下去了。这样啊，诸葛军师还不放心呢，他又派孟达和刘峰带领3000人马，暗暗的埋伏在定军山附近，多带旌旗啊，只要是黄忠老将和定军山夏侯渊这么一交锋，你在漫山遍野遍插旌旗，以壮军威啊，此之谓疑兵之计，不得有误。孟达、刘峰领令下去了。诸葛军师又传了一道密令，这道密令传给谁的？马超、马孟起。什么事儿啊？密令吗？军师秘密，那哪能说呀？让马超是如此这般呢，按令而行。最后诸葛军师让老将严颜去守瓦口关，换回张飞和魏延、魏文长，同取汉中。嚯，诸葛亮军师安排的这周到啊，看来这次啊，西蜀是下了功夫了，非要把这汉中取过来不可哟。这边布置的可撑得起是滴水不漏啊，那边夏侯渊急了，夏侯渊早就听到禀报了，第一个来给他送信的那就是张合和夏侯尚，说天荡山丢了，夏侯德被斩了，那位替兄报仇的韩浩将军也完了，把粮仓没了一个。夏侯渊就有点着急呀、啊、现在听探报这么一说，怎么着，刘备和诸葛亮亲自统兵10万，派赵云为先锋，要取汉中，这还了得？不用问呢，他的兵马必然先取我的定军山，定军山乃是汉中南郑之屏障，这儿有点差池，南郑就不保了。他赶忙写告急文书给曹洪，曹洪啊，一点没敢耽误，连夜把这告急文书送往许都，交给曹操。曹操打开了这文书，这么一看，机灵打了个冷战呢。哎呀呀，他拍案而起，可恼啊，可恼！这刘备还了得，他已经亲自领人马进兵汉中了，要取我的南郑，哈哈！
现在曹操有点后悔了，后悔什么呀？当初啊，收张鲁定汉中之后，得陇望蜀就对了，我这么一犯犹豫，就把兵马撤回来了，这是我的过错。现在刘备来了，这怎么办呢？他赶忙聚集文武，商量对策。曹操手下的长史刘烨这么一听啊，大王，您可不能再耽搁了。既然刘备与诸葛亮领人马要取咱的汉中，如今只有大王您御驾亲征了，不然的话恐怕汉中有失啊。嗯，曹操点了点头啊，刘先生所言极是，你和我想到一起去了，老夫当初就不应该回兵，可是现在已经追悔不及了，只有我亲自去生擒那大儿贼。当时传令点齐精兵40万，明天就要离开许昌，曹操要亲征汉中去会刘备。嚯，这次曹操出动可与往日大不相同，不同在什么地方？这气派太大了，皇上的銮驾全归了他了，绮罗散扇，金瓜乐府，执掌权衡，龙居辇呐、啊。正当中一把削金红罗伞，两旁边8864面龙凤旌旗呀。再看曹操，头戴金冠，嵌玉宝，光华四射，身穿锦袍，龙探着蟒翻身，海水江崖，腰扎玉带。胯下骑逍遥马，金鞍玉佩，黄绒丝缰啊！他身边有25000名龙虎军保驾，盔甲旌旗分五色，是红黄蓝白黑呀、啊。手持刀枪剑戟邓棒戈矛，称得起是甲胄鲜明，旌旗蔽日，威武雄壮，光辉跃眼呐、啊。比御林军都威风。曹操派大将夏侯惇为先锋，曹休为后应，自己亲率文武。刚一出城，汉献帝在长亭敬酒。曹操于建安23年秋天离开了许昌，兵奔汉中。这时候呢，是秋风送爽，天高云淡，正是用兵的好季节。哎，曹操这一路上心情很舒畅，兵马无论过什么地方，黎民百姓都设摆香案，是焚香迎送。嚯，曹操这一路上这神气大了。兵马一出潼关，曹操在马鞍桥上举目这么一看啊，他忽然发现一片秀林，呵，这树木长得这好看，这个漂亮，怎么这么整齐呀、啊？哎呀呀！曹操心想：我在潼关这儿过往多次了，还真没发现过这么一座林子。其实发现过，那几次和这一次，曹操的心情大不相同啊。那是什么时候啊？与马超交锋六战潼关的时候，差点叫马超把他给收拾了。隔须弃袍，渭水避剑，他哪有功夫看什么树林呢？如今心情不一样了，自领魏王了，光说是称王称霸呀，那真称了王还了得呀？不管怎么说，现在您刘备孙权呢、啊、都比不上人家曹操。人家第一个自封魏王了，常言说人逢喜事精神爽啊，现在曹操正爽着呢，所以他呀看看路边的景色呀，也有这闲情逸致了。他问这手下人：前面这是什么地方？有人赶快回禀：这儿叫蓝田，蜀林深处可有村庄，
启禀大王，有个庄子叫蔡庄。哦，一说这蔡庄两个字啊，曹操一愣，他在安桥上捻然沉吟，目视着这一片树林想了想，哎呀呀，曹操猛地想起一个人来。谁呀？蔡邕。曹操啊，对蔡邕的印象非常好，他跟蔡邕啊关系也不错，不过这个人现在已经故去了。但是曹操知道啊，蔡邕的女儿蔡琰还住在此处。这蔡琰是谁呀？就是那位蔡文姬呀。曹操当即传令，让人马陆续向前走着，自己带着谋士和些亲随武士到蔡庄，要看望看望蔡文姬。这位蔡文姬呀，是曹操花重金从北方匈奴那儿把他赎回来的。在战乱时期呀，蔡文姬被匈奴给裸了去了，曾做过胡家十八拍嘛。胡家十八拍，哎，一拍一个曲子，一拍一段词，此女才华过人呢。曹操把她赎回来之后呢，就亲自做主把她许配给董祀为婚了。今天既然从这儿过，曹操很想看望看望她。在庄前一下马，哎呦，把蔡庄的百姓吓坏了，全跑家里藏起来了，门全关上了，不知道从哪儿来了这么一波人马。一看为首的这位啊，还真瘆人。曹操挎着宝剑，大模大样的走进了蔡庄，怎么一个人看不见呢？好容易找着了这么一位，跟他一打听蔡文姬在哪儿住，人家用手这么一指，说在东头路北最大的那个院子，就在那儿住。曹操来到庄门前一叩门，家院出来了。家院开门一看，吓得倒退了两步。哎呦，杨修赶忙上前搭话，说你不必担惊，这是魏王，魏王曹操从此路过，特地登庄拜访蔡文姬，请你回禀一声。家院赶忙跑里边报信去了。夫人蔡文姬这么一听有贵客临门，亲自出迎啊，把曹操给让进了客厅。感情董祀没在家呀，要不怎么蔡文姬自己出去接去呢？把曹操让到客厅之后，上前施大礼。因为曹操对蔡文姬有恩情啊，文姬呢常常提起此事，十分感激呀，所以对曹操也特别尊重。再看曹操带来这么多的文武，蔡文姬亲自招待。拿什么招待？用陕西三宝吧，石榴、柿子、大红枣啊。那盐川红枣都有3000多年的栽培历史了，有30多个品种，最上乘的得说是条枣、狗头枣，肉厚核小，含糖量高啊。临潼的石榴，那大红甜，净皮甜，三白甜，哼，这要比蔡文姬啊，把这点土特产全拿出来了。不知道怎么招待好了，吃完了水果啊，就摆酒款待哟。蔡文姬亲自与曹操把盏，曹操在这儿也不客气，很随便，就像在自己家里一样。他喝着喝着酒，猛这么一抬头啊，哟，只见呢，在这正面墙上挂着一张画。呵，这画画的可真有气魄，画一条大江啊，是白浪拍天，水雾弥漫，在江边上趴着一个小女孩，背上背着一个老头，在这个江岸上还有一座庙，庙前呢立着一桶碑。曹操问蔡文姬：“蔡琰呐，这是一张什么画啊？”哦，文姬微然一笑，回禀丞相：“这画的是曹娥江啊。”
哦，曹操一听曹娥，这是个孝女呀，二十四孝里边有她呀，不错。随着蔡文姬呀，就给大家讲了这么一段故事，说这曹娥呀非常孝顺他父亲，他父亲呢这个人很会歌舞，有一次五月五日啊龙舟会，这老头高兴了，喝完酒就在这船上跳，一失足啊掉到水里去了。那年曹娥才十四岁，听说父亲落水了，他赶忙出来呼救，好多人下水打捞，捞了半天也没捞上来。可怜的小曹娥呀，整天围着这江边哭他的父亲，整整哭了七天七夜。小曹娥一头扎到江里去了。过了几天呢，说是有人看见了，曹娥背着他的父亲从水里浮上来了，爷儿两个都死了。曹娥孝父这个事儿就感动了当地太守杜尚，杜尚把这事儿啊奏明朝廷了，皇帝也很感动，皇帝下了一道旨给杜尚，让给曹娥呀修个庙立桶碑以作纪念，得写个碑文呢。杜尚接旨之后，他自己亲手做碑文。杜尚这位太守很有才学呀，呼他这通写呀，大写了二十多天，写了一份他不满意，又写一份还不满意，最后把写的那全扯了。看来自己写不成了，怎么办呢？就在这衙门前边挂了个招贤榜，谁要能写好曹娥碑文，重赏千金呢。呵，真给钱呐。挂了有仨月也没人来接这榜。忽然有一天，有一个小孩才十二三岁，这小孩啊长得挺可爱，宽脑门，尖下壳，细眉巴，大眼睛，前发齐眉，后发盖梗，还留着个冲天杵的小辣签儿，上身穿着个小坎肩儿，下身一个小裤衩，光着脚穿两草鞋，鞋尖带背啊，背着一个小竹笛儿，手里头拿个柳条鞭子，一看就看出来了是个放牛娃。这小孩到了衙门前看了看这榜文，蹭他往起一蹦，刺啦，他把榜给撕了。哎呦，惊动了看榜的武士，赶忙禀明了太守，杜尚啊就把这小孩给请进去了，请到衙门里头，说你既然接榜，你就能写这碑文呢。这孩子说不错，我能写呀，您就给我准备笔墨吧。啊，好啊，赶快把笔墨准备好了。好多人都替这孩子捏把汗呢，心说这不是开玩笑吗，这孩子把牛放哪儿了，跑这儿来写碑文来了，你写得了吗你。这小孩啊把笔探饱之后看了看杜尚，微微一笑，把笔又搁那儿了。大伙一看，坏了，这孩子他写不了。小孩乐了，哼，诸位，我这么写写不了啊。杜尚赶忙问他呀，说小才子，怎么您才能写得了呢？您得给我倒杯酒，让我助助兴，不然呢，我是诗兴难发呀。嚯，周围的人都差点乐了，心说不知道这孩子才学怎么样，这派头倒不小哦，还诗兴未发，你瞧，先来两杯酒喝，你能架得住那酒吗？喝完了之后跟小磕头虫似的，你怎么写呀？好，给他倒两杯，倒上来了。这小孩啊，哎，不喝两杯就喝一杯，滋滋，小嘴一抿一抿的，大伙一瞧，嘿，真有点意思啊。等把这酒喝完了，把酒杯往那一放，就把笔拿起来。只见这小孩啊，那冲天杵小辫那么一晃，那小眼睛瞪得个溜圆，精神头满足哦，是提笔行书啊，刷刷刷刷刷，嚯，文不加点，
什么叫文不加点呢？不是标点符号，就是一个字儿也不改，一个字儿不错，不带涂改的。说勾勾画画没那事儿，一气呵成啊！写完了之后，啪把笔一扔，诸位，再会吧，千金不要，我进义乌。哎，等等，杜尚把这孩子拦住了。小才子尊姓大名啊？我父姓邯郸，单字名纯。今年您高寿了？嗨，杜尚一想，这哪够高寿啊？您多大了？我13。说完了，小嘴一咧，冲杜尚一笑，晃着小辫，吹着小笛儿，他跑了。这孩子跑了，杜尚把这碑文拿过来这么一看呢，当时是目瞪口呆呀，瞠目结舌。怎么了？哎呦，这文采这么高啊，你瞧这碑文都写绝了，咱们谁能写得了啊？快快快，找石匠马上建碑。就把这大江叫做曹娥江了，又修了个曹娥庙，庙前立下了这桶碑。把这个碑立完之后，这事儿啊就传到了蔡邕的耳朵里去了。蔡邕呢，那当时是后汉第一流的才子，他听说这孩子的碑文写得这么好，蔡邕不远千里跑到这儿来看这碑文。可惜那天他来晚了，天黑了，这碑文看不见，怎么办呢？蔡邕就用手摸，能把这个碑文上的字儿他都能摸着认下来。您说这绝不绝吧？所以呢，给这碑起个名啊，叫三绝碑，是曹娥一笑为一绝，孝女邯郸纯做碑文才13岁，文不加点为一绝。蔡邕呢，看不见这字儿，用手能摸着把它认下来，这也是一绝，所以叫三绝碑。蔡邕啊，看完了碑之后不是吗？他写了8个字。人们把这8个字啊也给刻在这个碑上，就刻在碑的后面了。哪8个字呢？黄卷又复，外孙祭旧。所以呀、啊，后来有人画了这么一张画，是送给我父亲的，我呢就把它保留下来。哦，曹操点头啊，这画画的绝。曹娥24孝堪称为孝女啊。这24孝啊，有的就不可效仿，怎么回事呢？因为他有很多愚孝。不过曹操啊，对蔡邕这8个字他非常感兴趣。黄卷又复，外孙祭旧。列位先生，这8个字怎么讲啊？曹操带着不少能人，那感情，4大谋士都在身边这儿坐着呢，程昱、刘烨、贾诩、杨修啊。曹操先请蔡文姬把这8个字给他破解破解。文姬呀、啊、微然一笑，回禀丞相，我父亲没教给我，我破解不了，也不知道蔡文姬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，也不知道是客气还是怎么着，人家说破解不了。曹操看了看这几位谋士，几位互相看了一眼，谁也没言语。怎么回事呢？大概是本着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不知道的咱别跟着瞎说，蔡邕谁比得了？人家多大的文采啊，人家写出这字来自有很多的隐意呀、啊、咱破解不了，瞎说半天算了吧。只是杨修坐在那儿看着那8个字啊，不住的点头。曹操看了他一眼也没说什么，这事情就接过去了。饮酒之后，蔡文姬想留曹操在庄上盘桓几日，曹操已经不行，我这是去西征刘备，回来我再看你吧。曹操辞别了蔡文姬，领着文武离开了蔡庄，走出3里路来了。曹操回头叫杨修，杨主簿，
那八个字你想起来了吗？我现在可悟出点道理来了，就是说我明白了。杨修哈哈大笑，禀丞相，刚一出菜庄我就把那八个字卸开了。黄卷又父外孙祭舅，黄卷就是黄色的丝绸，乱角丝一个色字，这字念绝。又父呢，少女，女字边一个少字，这字念妙，这色字是俩字，绝妙。外孙，女儿的儿子，外孙呢，女子搁在一起，这字念好。祭舅呢，那个舅啊，就是药铺有时候用那玩意儿盐药，跟个小盆似的，那不叫储舅吗？这祭舅呢，应该念慈，古写的慈啊，是接受的受旁边一个辛字，辛辣的辛。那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说这辛呢，代表五味，苦辣酸甜咸，你把五味全搁在一块儿啊，这就受不了，就得辞退辞出。后来呢，这字改成言辞的辞了。蔡邕写的这八个字，黄卷又赋外孙祭舅，实际是四个字一句话，绝妙好词。杨修一番话说的曹操仰天大笑，杨主簿，你的学问比我高三里地。众文武也都笑了，夸了会子，得了，继续赶路吧。打马扬鞭追上前面的人马，在路上飞止一日啊，人马来到了南郑。曹洪听说魏王亲自统兵来了，他赶忙是出城迎接，把魏王给接进了帅府，就把张合几败、怎么丢的瓦口关以及屯粮的天荡山也失落了。现在刘备和诸葛亮领着人马出了夹门关了，他派黄忠攻打咱的定军山。夏侯渊知道大王您亲自领兵来了，现在夏侯将军是固守定军山，未曾出战，请大王定夺。按现在的话来说，曹洪是详详细细的汇报了一番呢。曹操听完这番话点了点头啊，他告诉曹洪说，胜败乃兵家之常事，张合虽然失了这座瓦口关，也不能算是输，人家打了不少的胜仗，哪能光记败不记胜啊，所以这算不了什么。不过这夏侯渊守着定军山不敢出战，这不好。曹操立刻给夏侯渊写了一封信，派人火速把这封手书送给夏侯将军。夏侯渊接到曹操的信，打开了这么一看，这信里大意写的是什么呀？他说，凡为将者当以刚柔相济，不可徒持其勇啊，若但任勇，则是一夫之敌耳。我今屯大军于南郑，欲观卿之妙才，勿辱二字可也。这妙才俩字写的有意思，怎么回事呢？夏侯渊他字叫妙才呀，说我要看看你这仗怎么打。夏侯渊看完了这封信，他是喜出望外，当时擂鼓巨匠，当众把这信念了一遍。他告诉他手下的文武，现在大王已经率人马屯于南郑，我等岂能死守此山？夏侯渊的话刚说到这儿，跑进一个探报来，禀报夏侯将军说山下黄忠讨战。哎呦，老匹夫来得好啊，黄忠到日正是俺夏侯将军建功之时。